在美国一直有个人被大家寄予厚望，那就是现任副总统哈里斯。然而这次哈里斯又在众目睽睽之下出洋相了。据纽约时报报道，当地时间3月10日，哈里斯在跟波兰总统杜达进行联合新闻发布会的时候，被问及美国是否愿意为乌克兰难民做出具体分配时，哈里斯突然放声大笑。由于现场有很多媒体，这段视频很快就传到互联网上，并引起各国网友的关注。人们开始指责哈里斯在这次不合时宜的大笑，认为他既不尊重乌克兰难民，也有辱美国形象。实际上，这并非是哈里斯第一次莫名其妙的大笑。2021年3月22日，哈里斯在美国佛罗里达州杰克逊维尔国际机场时，被记者问到是否会去访问南部边境的时候，他回答今天不会后，便哈哈大笑。8月22日，哈里斯在新加坡访问时谈及阿富汗局势时，又开始哈哈大笑。此前也有些新闻报道出哈里斯总会毫无缘故的疯狂大笑，令人感到不适。哈里斯的每次疯狂大笑往往都伴随着他人的不幸，比如现在的乌克兰难民、阿富汗民众等等，搭配上哈里斯本人耀眼的履历，还真有点居高临下的歧视意味。这体现在哈里斯个人身上还没什么，关键是他是以美国副总统的身份接受采访，代表着美国官方的颜面，这种不合乎常理的行为倒是跟拜登有异曲同工之妙。由于拜登经常在镜头面前表现出诡异的举动，例如突然下跪低头去嗅女孩的头发，说话方式很诡异等等，人们都怀疑这位美国有史以来年龄最大的总统是不是精神状态不好。再加上白宫将自己的官网换成拜登哈里斯政府，更让人们怀疑现在的美国到底是谁在做主。先前有不少共和党议员都在逼宫拜登，要求他出具自己身体健康的报告，我看哈里斯也该出具一下，看看这种经常性莫名其妙的大笑是怎么回事。这次哈里斯的东欧之行身上的担子还是挺重的。3月11日下午，哈里斯便匆匆抵达罗马尼亚首都布加勒斯特，半个小时后就同罗马尼亚总统约翰尼斯进行会谈。根据罗马尼亚总统府消息，此次双边会谈旨在加强北约东翼的威慑力和防御措施，进一步增加美国和盟国军力在罗马尼亚的军事部署等等。按理来说，这应该是国防部长奥斯汀的话，再不济也应该由国务卿布林肯来谈。现在美国副总统亲自造访，这时能看出有些不寻常的意味。哈里斯一直被外界视为是权力最大的一届美国副总统，也有望参选2024年的美国大选。从执政以来的种种表现，也能看出拜登对他是非常倚重，将最重要的移民问题都交给他全权打理。都知道，哈里斯只要能在这件事上做出一丁点成绩，全美都会对他感恩戴德。可惜的是，截至目前为止，非法移民问题仍未有丝毫实质性的进展。所以有人说，这是拜登给哈里斯挖的一个巨坑。现在第二个坑也来了，那就是东欧。俄乌冲突一爆发，东欧这片地区就成了个烫手山芋。一方面，美国不断通过北约向东欧各国增强军事部署；另一方面，东欧又不得不面对大批从乌克兰转移过来的难民。如果乌克兰对于美国失守，东欧将首当其冲的成为俄罗斯同北约之间的缓冲地带，尤其是在西北部的几个北约成员国。其实谁心里都清楚，俄罗斯想要控制临近的几个出海口，南边的克里米亚以及西边的波罗的海，只是要实现这个战略目的绝非易事。从这个角度而言，美国的第一要务就是稳住东欧地区对俄罗斯的威慑力。不过东欧国家各有自己的小算盘，五角大楼想让波兰运送一些米格战机给乌克兰，结果波兰并不想过分得罪俄罗斯，反而想出让美军当这个转运商。可见在西方国家口头上喊着的同盟关系，关键时刻也不过是一盘散沙。西方国家还能制裁俄罗斯多长时间，欧洲国家还能撑多长时间，都是一个问题。别说是东欧了，整个欧洲都在咬着牙撑着一股劲，长时间博弈下谁能撑得住。